讲农业是相对是比较寻求稳定、安稳、保守的度过他们所该做的，做完他们所该做的每一件事情，这是很有趣的一个讨论。好，所以也让大家知道说，这目前现阶段农业的环境的一个情况。那这到底原因是什么？农业面临这些困境，我们大概思考一下它的整个问题的脉络，大概是结构性跟系统，它是整个所有的问题几乎都搭在一起，都串在一起。你不太可能单纯的去解决某一件事情就能够解决所有的农业问题。好，所以这整个都串在一起，所以它是一个非常结构性跟系统性的一个问题。那我当然简单的把它分成外部因素跟内部因素。外部的部分可能就是土地使用效率。我讲的土地使用效率是比如说像我们现在台湾最重要的一个晶圆产业台积电。好，我常常开玩笑说，如果把全台湾的农业环境农地通通拿来从事这个最高品质的，然后的这个农作物的生产，然后而且种的都很好，收成率100%，然后卖的价格都卖得很好，而且通通都卖掉，我看全台湾这65万公顷的土地一年的产值也比不过一家台积电可能一个月的产值，这是一个很天差地的差别。可是我们不能说，我不能因此而讲说啊，那我们通通把农地拿来当成这个，拿来做这个晶圆生产，不可能。那原因是什么？当我们知道不可能的时候，背后一定有原因。可是我们要不要去正面的去面对这个原因，然后去好好的去思考，我们因为这连接到我们自己的消费习惯跟消费行为。好，先不管。那所以这土地使用效率在这里就很明显的看得出来，我们的农业。就经济学的角度来看，农业的土地使用效率真的是偏低。好，我们讲就经济学来看，那饮食西化当然就更不用讲。一个饮食西化，所有的就很多的人，他们的三餐开始减少这个米的食用量的时候，然后减少，你看到减少吃米饭，你的其他的配菜也会跟着减少，你的整个等于说它是同步的下降。那你要吃还是要吃东西，那么这些东西要从哪里去补充？可能目前现阶段比较多的就是从国外进口的方式来去替代这些东西。好，所以就会产生农业的这整体的下滑，或者是它的整个发展是不是那么的吸引人的一个情况。那内部因素当然投入门槛高也是一个。我从事农业到现在11年的时间，我常常跟一些年轻人讲，11年前跟现在，你现在投跨入农业的那一个门槛，十年来真的差很多。我早十年前可能真的相对是比较容易的，可是十年后的现在，你要跨入农业，所有的事情，所有的成本都垫高很多。然后在一个完全没有基础，我是完全没有农业基础的，我要跨进来，那时候不是只有勇气两个字可以解释的，对啊，还是有很多的这个条件要配合得上。你现在要跨入农业，它的门槛垫高很多的时候，它的整个经营风险会变得很大。好，那这都是很值得我们去了解的部分。那产业自我升级动能的不足，这也是关系到这个农业的农夫的这样的一个工作的环境氛围，他们对于改变这件事情的动机跟意愿相对比较低。一方面关键是什么？他的这个收入相对是比较低的。我讲相对比较低，我应该讲说它的单价，比如说紫观是台湾南部最重要的蔬菜生产区，那你会觉得哎，既然是这样，它的产值相对是高，没有错，它产值高。可是你知道它的产值高是用什么换来的吗？产量。所以它必须要怎么样？因为它换算下来的单价是低的，所以我必须要怎么样把我的量冲高，我才能够换来比较高的收入。就整总量来讲，每个农民的收益其实真的不错，可是就内涵意义来讲，他们换算出来的单价，你不要去问，真的会低到让你根本连想要跨进去从事农业的动机跟意愿都没有。好，所以这是一个很有趣的部分。那也因为这样，他们已经知道自己的利润了，我们讲利润了是微薄的，所以他们对于任何可能会影响到他们产量的这些改变跟变化的，要参与在这些改变的动机跟意愿就变得非常的低。因为他们怕什么？怕一旦做了，把他们传统习惯的这累积下来这几十年的经验
突然做了一点改变，他们没办法 预期我这样的改变会带来什么样子的一个对他的产量产生什么影响的时候，他连尝试的意愿跟动机都没有。所以变成说，当你要去思考到底产业如何自我提升的时候，跟这一群农民讨论这些事情，你会得到很大的挫折感，因为他们都觉得啊，你去做就好，啊，真好啊，真好啊，你做就好，对，就会产生这样子的一个对话出现，然后就没有下文。所以这是我们在整个经营农业的过程当中比较多的阻力是在这边。那等一下会讲为什么我要去跟他们讨论这些事情，因为我们这是很重要的部分啊。这个东西其实它是我的一个演讲的题目，我只是把中间的一个部分把它抽出来，因为它不是在我们的主要的讨论里面。那当然我们会说到可能的解决方向里面，哎，产业升级的需求没有错，整个产业的升级是像我们现在政府很努力在做一些事，比如说冷链的调整生产技术的提升，机械化机械导入去克服这些生产上缺工的等等这些问题。那这是产业升级的需求，那当然有在技术面的部分要把对的机器用在对的地方。如果我们预期那未来不是有那么多的人从事农业的时候，我们势必要用机器去取代部分的人力，那么机器是一定要有的。那人力资本面我们常常讲说农业缺工缺工，可是你看到我实际上在从事农业，我觉得农业问题不是缺工而已啦，不是缺工，它当然缺工是一个啦，它真正缺的不是工，而是什么？缺什么？缺的是这个优质士气高在地农业意识强跟创新战斗力强的农夫。就是说他能不能认同农业，如果我这么讲，如果他觉得农业的工作是他的一份工作职业的话，一个收入的赖以为生的工作收入的话，那么他对于农业的认同他会很容易遇到挫折，因为农业真的挑战很多。那所以我觉得农业缺的不是真正缺那个人数量的那个问题，而是缺的是那个值的问题。好，但是也许我的要求是比较高，但是我觉得真的是像我举的最简单的例子好了，我一个人，我大概可以抵两三个那些就是把农业当成一般工作的那一种工作量的那样子的一个情况，你就可以了解我要讲表达的是什么。好，这样可以明白吗？那当然升级内容还要包含收入是一定要升级。好，他的地位，我讲农民的地位，这个问题也是需要去讨论，农民的观念也必须要讨论，生产技术也是，我们刚刚讲过传统的生产技术会造成这个所谓的土壤劣化的问题。为什么叫传统的生产技术？这传统的观念我用一句话你就可以了解，现在的农民还是会告诉你不用农药跟化学肥料是种不出作物来，就是这样传统的观念跟技术啊。我要我再强调，我不是说不要用农药跟化肥哦，这个不是我要去强调的事情，但是那种观念是必须要调整。那机械也是一样，我常常会很喜欢提质感这件事情，农业的工作质感是一定要提升。这种质感的概念是怎么样，原是站在年轻人的角度去思考的事情。好，这个等一下我们会再多讲一点，还有产销通路也是，这一连串的问题都是要绑在一起去思考跟讨论。那当然刚刚我们提到内部驱动的力量是不足的，这是非常的显而易见，所以我们需要怎么样，很显然我们需要政策面的天才跟消费者的点火，我常常会用这种方式去形容，那就会延伸到我们等一下会提到的所谓的我为什么要去办这质感农村文化节，或者是为什么我要用文化来作为农业永续发展的一个讨论的基础。好，所以这个东西其实都是我要去铺陈我接下来所要讲的东西。所以消费者意识的提升跟优质的人力成本是我们在现阶段农业非常关键的一个部分。好，消费者的力量其实也是那在去年2022年的5月通过的食农教育法，是我认为对于未来的农业永续发展与否一个非常关键的法案。也许你们可能对这食农教育法没有什么太多的这个感受，但是在农业界，在学术界，不能讲学术界，是教育界，它激起了很多的那个涟漪，会带来很多很彻底的改变。那但是这个部分我们就稍后再来跟大家讲。但是食农教育希望能够把消费者跟这个农业从业人员的整体的素质跟都把它提升起来。那怎么做？我们
我们看到这些农业的问题，农业所面临的困境，其实我相信大家或多或少都听过。那我们也很努力的知道说，有不管是学术单位，或者是农业主政的农政机关，或者是学等等之类的农民，或者是一些单位，他们都一定会提出看到问题，会提出一些解决的方法。那我这么讲好了，我只用一句话，我就可以去讨论这些事情。我想说，未来的农业是在我们下一代的人的手上。那么下一代的人，你看到在场各位，我相信我们的年纪有些比较长辈啊，有些可能年纪都差不多，在我们的记忆里面，一定都还有一些农村的记忆，对不对？农业的记忆，不管你有没有实际从事过，你一定都会有一些这些记忆。可是来问问看，我们的下一代有没有？很多都没有了。我们还有这些记忆的人，我们对于农业会有一些想象跟期待，或者是会有一些一些回忆。可是我们的下一代没有，我们的下一代没有，我们就会怎么办？未来的农业是在他们手上的时候，那么他们如果没有这种记忆，没有这个回忆的来协助他们的时候，他们如何去看待未来要交在他们手上的农业？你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这其实是一个很严重的一个讨论。所以我在讲说，我们需要用一个全新的观点来思考农业。如果用全新的观点来去思考这些事情的时候，我讲的更直白一点，就是学习如何站在年轻人的角度来看待他们未来所要面临的农业环境。所以我们就要去想，在优质人力的资源的投入方面呢，我们就要开始要更延伸、更广泛的去讨论，有没有可能传承，然后在传统当中有没有可能去找到一些更符合年轻人对于未来的期待的那种创新的可能性。那以价值驱动的动力，这个也是哦，你为什么要特别去强调这一些我们觉得早期根本不会去讨论的文字或什么，当你开始去思考这些文字的意义的时候，你会带来一些不同的想象。那这些想象其实目的是什么？是要跟年轻人产生对接，然后跟他们的想象接在一起。这样子的话，我们的农业才有可能开始因着年轻人的投入而开始走向一个比较更有未来性的这样子一个发展。那农村农业经济平台的建立，这其实也是非常重要。我们这个部分讲的其实是如何在农业或者是渔业的环境里面，你能够从事这些工作的人，他们仍然能够有维持一个不错的生活品质。那维持不错的生活品质以及有一个好的这个收入，让他们能够在这个环境里面觉得不会觉得是被抛弃、被边缘化的那样子的一个情况。好，那社区创生，这是社区再造、社区地方创生这些议题，在现阶段也是因为国发会的努力，所以其实这个问题在各个一些比较有活力的社区里面都会有很多的讨论。那大概讲的大概是所谓的多元价值跟共享经济，共享经济也比较偏向于所谓的轻盈共享经济。轻是年轻人，盈是什么？就是那个比较年纪大的一些长辈，就希望能够两边互相合作，去发展出一些不同的经济的特色，产业特色也是。这个是我们慢慢在做的，就是搜罗盘点地方文史，用创新的思维来推动产业六极化的产业。你知道什么叫六极化产业吗？六极化产业其实是一加二加三，就一级产业就是所谓的生产端，第一线的生产；第二级产业就是所谓的加工业；三级产业是指所谓的这个行销。所以就是生产，一级生产，二级加工，三级行销。这三个要把它串联在一起，能够形成一个完整的产业链。而农业早期比较强调的是在一级的生产，二级三级就比较缺乏。而现在刚好我们如果要符合现阶段我们的高等教育的这个发展的趋势，你看在学校里面很强调什么？设计，很强调行销，很强调品牌。所以你跟他们谈论这个所谓的一级的生产相对是比较辛苦的，而且产值相对是比较低的。那在这种情况之下，你要去扩大他们对于一个比较传统的产业的认同感的时候，那你势必要有不同的思维，就我们刚刚讲二级跟三级也要顺势的导进来。好，所以那文史跟创新的思维，这其实也是等一下我们会再进一步的说明。
那提高能见度、认同感、创新创意，那希望能够让农村农业不再一样，这个是需要非常多的用力才行啊。这我们讲质感农村文化节也是在这样子的一个基础之上去把它举办起来的。那凝聚共识这些都变得非常的重要，我们希望能够站在年轻人的角度来思考农业的未来。我自己从事农业第一级的生产，然后我也很多的机会，因为我就是直接面对消费者在销售我自己的农产品，所以我很能够了解现阶段所有的客人族群几乎都是这个相对在整个社会上是比较经济基础是比较稳定的一群人，而且都有一点年纪了，大概至少最年轻的大概都三四十岁以上，那最多的族群大概是五十、六十、七十这样的一个族群。或者你可以看到现阶段台湾主要还会去消费这种生鲜食材的大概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族群。然后我们再来看现在的年轻人，可能是十几岁，当然还好，就二十几岁的年轻人，他们都在哪里？他们不太容易去直接消费采买这种生鲜食品，而是会直接采买完整已经料理好的东西。在这样子成长，在这样子环境里面成长的年轻人，如何看待未来的农业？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课题。我在努力什么？我们同时间希望能够让这一群长辈，这一群还会持续消费台湾本土农业农产品的这一群人，他们能够成为家人的榜样，然后引导自己的下一代能够懂得如何去认同认识本土农业这些事情。那但是未来农业一样，我刚刚强调他们未来农业还是在这一群年轻人的手上的时候，那我们要做什么事情协助他们更快的明白投入，对未来的农业产生共识。好，所以这是我们要讲凝聚共识的部分。那食农教育也是在为农业培育下一代优质的消费者跟农村工作者。好，这我们刚刚讲到消费者跟这个优质的人力资本，这个都是我们希望能够透过食农教育来这个达到的一个目的。所以这是我们现阶段比较常去思考的部分。那目前正在做的事情，其实我们就要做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你在一个相对保守跟传统的环境里面，你要去做讨论这些事情，其实我讲个直，我是社会学背景的，讲个直白点，其实就在革命，你知道吗？它是有一点带有革命性质在处理这些讨论，但是我们的革命不是要跟人家产生冲突冲撞的革命，而是在观念上、在制度上、在系统上，我们要开始去做一些很根本性的微调，而这时间会拉得很长，因为在相对于没有资源的情况之下，我们必须要把这所有的事情时间都拉长，然后一步一步的扎实的去做完成这些所有的事情。等于说我们要去像比如说我去举办质感农村文化节，我不是为了办活动而办，那么我的目的是什么？我背后有一套的论述，我必须要先透过论述去说服要跟着我一起举办这个活动的人，这是你需要有一段时间的铺陈，而在铺陈之前，你自己对于这整体的架构你要有经过一番的讨论跟想法思想上的一个冲击，你这样才能够提出一套完整的论述。所以我们在讲我们现在在做的事情，其实就在翻转重建制度跟系统，这个都是需要，因为这个东西你如果不这么去慢慢的延续去讨论的话，延续慢慢的建构架构去做的话，等到事情开始出现的时候，或者是已经那通常你还要再去做会来不及。所以在我们还有这样的共识跟力量力气的时候，我们必须要尽快的去完成这些事情。好，那讲这么多，这些所有的事情我要怎么跟人产生对话跟连结？其实你们会注意到我一直提到一些非常根本性的观念性的一些情况，我把这些东西直接跟农民讲，很多农民其实是听不懂，所以难怪他会说你记者的呵没有，但是我其实一直在铺陈啊吼。所以其实我要今天要进入我今天的主题，就所谓为什么用文化来讨论农业，这是一个很有趣的连结。因为我会开始思考这件事情，你知道，稍微如果大家看这里的展览，你们会了解到，其实紫观成为一个农业生产趋势非常非常久远的历史，
可以追溯到荷兰来台湾的这一段时期，明郑时期，就和紫关就是一个很重要的农业的一个产区。靠海的地方它是港口，内陆一点就是做农业生产，而且生产哪几样东西？有水的地方就生产水稻，没水缺水的地方就种三样东西：地瓜、甘蔗跟黄地豆。很有趣哦，这三样东西哦，然后有水的地方就种水稻。这持续了很长一段时间，一直到什么时候才开始改变？一直到大概民国六十几年，大概民国六七十年的时候，政府一道命令下来，要求紫关农会开始转型，变成是一个主要的蔬菜集货中心。之后从那时候因为政策的引导，所以紫关的这个整个农业生产环境，紫关的农民才会开始把他们的这个生产的品项开始往短期叶菜去调整。所以从1970年代开始，整个台湾的那紫关就开始变成是台湾南部一个非常重要的蔬菜生产区，是因为政策性的一个引导。可是你看哦，当我们要去介绍紫关的时候，或者是说我们要去介绍一个农业产地的时候，通常我们都会，当我们要讨论一个农业产区、农业环境，我们第一个想的、问的会是什么？农作物，比如说大树，高雄大树以什么有名？翁来噶是吗？玉荷包，对不对？那燕巢呢？芭乐，你看这些东西，就是变成这个地方的农业环境一个很有特色的一个对外宣传的行销的产品，对不对？啊，包括不管它的一级生产的生鲜的东西，或者是它的加工品，或者是他们的包装，都变得非常的具有特色。来，各位，当我告诉你我要来行销紫关的蔬菜的时候，你们心里作何感想？蔬菜是什么？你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所以当我要去跟外面的人，因为我会去讨论这些，是因为紫关遇到了一些现阶段遇到一些状况嘛。那我要去把整个紫关农业的能见度提高的时候，你势必不能跟人家讲说啊，我们紫关的蔬菜多好多好吃啊，比产量比不过云林，对吧？云林是全台湾最大的，云林嘉义这一带都很大。那叶菜，各位你看后面的这个展架就是那几样，结球不结球，这些东西，这些白菜啊，可能是我们常常吃，可是一个就稠秀的名呀，你要说它有什么特色，还真的说不上来。所以当我开始思考我要去协助大家在紫关从事农业，往一个更有盼望的或者是一个更有目标的方向来去行销紫关农业的时候，你想我该怎么办？所以那时候我就做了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我先去拜访这些紫关在地民，就是长辈，就可能七八十岁的这些还健在的，还很有记忆的这些老农民，我跟他们访谈什么，我问他们早期你们到底在这边发生了什么事情，做了哪些事情让你印象深刻，那这些事情又如何影响到现在的一个情况，那你们对于这些改变，这一连串的整个紫关，从你有印象小时候开始一直到现在七八十年的时间，到底你觉得紫关发生了什么事是令你印象深刻，然后它的未来可以怎么做？我就去访谈这些耆老，那就收集了很多资料之后，我决定了一件事情，这就是我们那时候开始去讨论，从文化的角度来讨论农业的一个概念的一个形成。因为为什么？因为其实在那一群已经从事农业，终其一生都在从事农业这些长辈的人身上，他们有很多很丰富的文化记忆或者是一些传统的农业记忆，农业文化的一个记忆跟回忆在那边。那这些刚好跟我们其实是相符合的。像我这一代，我是48、49，好，其实有相当一个年龄的差距，可是我还是有一些记忆是跟那个有关联。那么他们的记忆如何变成我们的记忆，然后我们的记忆如何透过转化变成是为我们下一代的人对于农业的想象跟期待的时候，那么这个其实很有趣。对于我们的下一代来讲，早期那一辈的人，他们的记忆很多其实是很有趣的一个内容内涵。那么我如何把过去的那一些东西透过有结合现在年轻人最喜欢的创意，
然后把它呈现，用一种不同的方式来我们讲说转译，用把它转译成现在年轻人能够明白跟了解的内涵内容，能够让他们开始去对于早期的文化有一些记忆也好，有一些体验也好，对早期文化有一些思辨的能力也好，好，这就是这样子一个连结，我慢慢的形成这样子一个氛围，所以那时候才决定说，我们透过文化来跟大家讨论子观的农业。哎，我觉得还蛮有意思的，因为当你开始就从文化，第一个，因为没有人这么去，我相信有啦，大家会去想着，可是没有人用这么直白的语言去告诉你，我们用文化来讨论农业的活动的时候，大家开始会激发出一些想象出来，而激发出一些讨论出来啊，文化在从上面会跟农业有什么关系啊，进下一代的人又怎么样去认识这些事情。好，所以那时候为什么会有质感农村文化节的概念，就是这样子出来。我要刻意的绕过大家，当讨论到农业就想到农作物农产品，当讨论到农业就想到价格，这些比较直觉的一个膝盖的反应的这样的情况，跳脱开的时候就会带来一些很蛮有趣的一个影响力。我举个最小的例子给大家听，为什么这样子的一个问法会很有趣。我上个学年度啊，在紫光国小带食农教育的课程，然后那时候呢，我们就分组嘛，就进行了很有趣的这些课程的内容，然后其中有两节课，我要带着他们分组，然后到这个紫光的黄昏市场去做采买，去买我们六大类食材，200块钱要买到六大类食材哦，然后就很多的挑战哦，然后呢？然后我就跟他们讲一件事情，就说，我先问你们好了，你们如果去菜市场买东西，第一句话看到老板都会问什么？嘿，多少钱嘛？哦，这阿那卖对不？啊，这物件什么物件？长阿那卖，还是菜啊？什么菜阿那卖？我跟这一群同学讲，第一句话千万不要给我问价格，第一句话请你给我问什么？问头家，这物件都会来。我想要买的这个东西，比如说鸡蛋，哪里生产的，哪里过来的，这串香蕉从哪边过来的，我要买的这一块肉，猪肉哪边过来的，这句话的问题，我跟各位讲，一个小小的问题带来多大的冲击跟反应，你们知道吗？你想，当你看到你跟摊贩菜商在讨论第一个问题不是价格的时候，而是在讨论这个东西从哪里来的时候，你看你接下来的思维会被怎么被引导，你就不会，你基本上不太容易会完全去用价格去判断你要不要买，会不会？这是第一个改变。第二个改变，当你开始思考农产品，在你眼前的农产品不是用价格去判断你要不要买的时候，那么你后续的这个整个消费行为都会开始产生非常根本性的改变。这就是我们的消费习惯的一个引导，而这我就要强调，这其实就是一种用习惯去慢慢这习惯其实跟文化有点关系。那么我们如果透过一点小小的改变，而且改变其实没什么，但是却可以带来很深远的影响。我就跟这群小朋友讲，以后你们会去跟爸爸妈妈到菜市场去的时候，要记得不要问价格，价格留到最后一个问题再问。第一个问题问这个东西哪里来，然后很有趣的是，摊贩这个摊商的老板也会被这个问题问倒了。他们从来也没有想过，我跟你客人讲，哦，这是一个果菜市场来，我们在约三爹地对。那他们就会开始也会去问自己，哎，对，我这都会来。还有就是说，他们也会问阿里蒙这边冲上，哦，这个就会产生对话了。这个对话就不会去只是着重在这个东西的价格在哪里。你开始会，你看到这东西从哪里来，这会引导出价值讨论哦。好，我到底要不要买高雄旗山的香蕉，还是从这个屏东高树的香蕉？啊，开始你会出现你自己心里面的一个价值判断，而这价值判断就会开始引导出你对于农产品的这个不同的记忆。哎，我今天买了旗山香蕉跟高树的香蕉之后，我发现旗山香蕉比较好吃。因为你没有问这个，你不会知道。我只觉得哦，这个东西比较贵，好像比较好吃，还是说这个比较便宜，比较不好吃？
你会从价格去认识它，但是你一旦不同的问题出现，就会开始产生不同的后续的后坐力、后续的影响。这就是我要讲，这个东西就是非常关键的地方。一旦我们用对的问题去引导大家做不同的思考，我们会带来意想不到的发展跟结果。好，所以从我几年之后，我对于农业这件事情其实有很深的体会。因为当你从事农业，相对于很多的人看见我的背景，认识我的人都知道我的背景，都说你为什么要放弃这些东西，然后进到农业环境去做这些人家觉得不用读书也可以做的事情。可是我会觉得说，我做这件事情我开心到不行，我为什么要放弃？我或者是说，对啊，我根本不是放弃，我是被这一块土地，我是被农业接纳，我才有机会跨入这个农业呢。那我怎么会去嫌弃它？而且我开心都来不及。我跟农业只有四个字，有听过的人就知道，相见恨晚。农业真的很有趣，对啊。但不管怎么样，我很认真的在这个农业环境里面去从事各式各样的工作，大大小小的事，从农场的取得到规划，到整个建制设计等等之类的，到种植采收，到带课程，这通通都是我们自己来。所以我对土地这两个字其实变得非常的敏感。这土地的敏感来自于什么？我想这块土地，通常我们从农民的角度会去思考，它到底是不是一个适合耕种的土地。好，这是从农民的思考来看，从一个愿意投入生产，可是从一些投资的角度来看，他看的就是这个价格。那价格到底这一坪多少钱，这一分地多少钱，或者是值不值得投资，这些东西你看都会开始出现不同的讨论，他们都没有错，从不同的角度去看待土地都没有错。可是我从我身为一个第一线生产者的角度，我觉得农业土地其实是关键所在，没有土地就没有农业。那么我该如何去珍惜现在这件事情？土地可能是所谓的粮食生产，它可能从在很多的方面它都值得进一步的去讨论。不管是技术面、物理面、化学面、等等之类的，这些都是很值得进一步的讨论。那将文化跟土地连结，其实是我后来这两三年来一直在思考的事情。到底早期的土地它在这里生养了、喂养了哪些人？那这些人后来又如何看待这些土地？那他们所形成的这些在地的文化跟历史，又如何跟土地连结在一起？那么现在他们以及他们的下一代，又如何看待我们之前长辈在维护这样的环境里面的这一层连结的关系？我们如何让我们的下一代去明白这些过程？这个都是很值得我们去看待。那当然，你要去讨论农业，有很多的角度可以去讲。有些人会用这个觉得产值面商业的产值面去看，这没有问题，这是很这个是不争的事实。那有些人会从这个农民这个比如说缺工的问题，或者是高龄化的问题去讨论农业，或者是单价太低的问题，生产不足生产量不足的问题，这些讨论这都对。那么我这些都是属于这个农业的比较技术面、生产面的部分。那么我希望能够让，就像我刚刚告诉要求小朋友他们去问的那个问题的背后的意思是一样，我希望能够用不同的概念去引导更多的人做多元的讨论跟想象，所以而不再只是被农业值不值得被讨论，或者是说农业值不值得，农地值不值得继续被保留下来，这样子非常单一的思考方式。所以我需要导入不同的角度，来让更多的人他们在讨论农业的时候是更有多元发展的可能性，而不再只是觉得农地价格或者是农产品价格这样子的一个概念，这样你们可以了解我的意思吗？所以那时候开始跟文化产生连结的，就导入文化的概念去讨论农业的时候，这我发觉会产生一些，就像我刚刚讲，这个东西的产地在哪里，跟这个东西多少钱，这两个截然不同的问题，会发生同样的一个很有趣的一个效果。所以，前文化部长郑丽君他讲的这句话，文化是从土地里长出来，他当然他背后有一些不同的意义在里面，但是这句话其实是蛮有意思的，这等一下我们会做进一步的这个说明。你看这个字 agriculture 我们都知道是农业，可是你看它本来的字根是什么？ agri 其实它是拉丁文的所谓的土地，那
这个后面这个字我那时候查过，然后我还是不太会念拉丁文哈，它是耕种，但是呢，这是拉丁文的部分。可是你看啊，它这个是英文，当英文把它转借来去讲农业的时候，它把这个字拉丁文本意耕种的是把它改变成 culture 是文化。所以我们都知道说啊，文化就是这个 culture 就是文化的概念。所以当英文系统的这些人使用 agriculture 的时候，他们其实在讨论的不是只有土地耕种的概念，他们在讨论的其实还背后还隐含了一个很重要的文化，农业文化或者是传统文化的概念，希望能够让这个农业这个产业，它是更具有一个多元可能性的一个讨论的部分，去认识跟了解的部分。好，所以这个字其实一开始它就带着文化的概念在跟大家产生连结跟互动，只是我们都忘记或者是没有注意到。所以当我们来讲文化如何去定义，我想这个部分可能在座各位也都蛮熟悉的。文化是其实是一种复杂的社会现象，那主要是社会的生产方式、生活方式、人际交往方式或价值观念、道德规范或社会准则等集合起来的。而且关键是什么？它是一代传一代，它是会代代相传。所以你现在对于某一件事情的反应，对于某一件事情的看法跟观点跟价值观，或多或少都跟你之前所经历的、所累积的文化背景有关联。好，这就是我们现在的一个文化的这样子一个发展的一个情况，形塑我们现在的一个情况。那用文化来作为农业跟土地的论述基础，其实这一段话其实就是从刚刚那个前文化部长郑丽君里面所延伸出来的部分。他文化，我们讲说文化来作为农业跟土地的论述基础，农业其实有一点点，它是或者是文化，它是有一点点缓慢、慢慢的、持续的、潜移默化的，然后它是一个很有基础的，它不是一个凭空出现，它是有它的脉络的，那有基础来翻转、重构系统、制度跟观念，然后之后是在一个相对比较缓慢，然后前慢慢的去完成，然后它也不会是只是表面让你看到一个很亮丽的表面，事实上它在背后花了很多的时间，慢慢的去改变一个人他在社会上生活的习惯，或者是形塑一个社会看待某一件事情的价值观，是慢慢的，而绝对不会是只有表面上的一个情况。那也一定要记得，主体绝对是人，而不是事情，不是物品。它文化绝对主体是，而且是由下来而上来翻转，让土地长出它自己的样子出来，而不能跟土地产生脱节。那既然土地是由文化是由土地生长出来，那么紧扣土地的历史是很重要的。所以将历史文化与当代的视野连结融入生活，成为大家共同的记忆，那是我们早期其实我们不常会把文化这两个字放在口中去讨论我们的生活，但是我们不能讳言的，我们的生活其实是被文化所深深的影响的。好，这个东西那只是我们把它提出来讲，我们把它特别点出来，为它如何跟我们的农业、跟我们的土地产生连结，好，这个就是我们要进一步的去讨论。那探索了历史文化的脉络之后，我们可以看到隐约现看到我们现在的，我刚刚提到我们的生活习惯、我们的价值观、我们的制度、我们的这个观念、系统、我们操作运作的系统，其实或多或少都有过去文化的遗迹在这个当中。那所以我们希望能够透过历史文化的视角来理解我们现代的人在生活上、环境上以及自我如何培养，透过这样子的一个连结，能够培养出有感觉、有想象力跟有创造力的人。我要讲我一个很重要的观念，就是传统有它的传统都有它的价值，很多人会觉得传统是一种包袱，我觉得就是想要摆脱的一个包袱，但是传统文化它确实是一个，你要看，我常用一句话来讲，我们希望能够在我所从事的农业跟我要跟年轻人对接的这个农业，我希望能够在传统当中找到创新的元素。为什么我希望能够在传统当中？因为我希望能够让更多的人在这个过程里面不要觉得
一定是怎么样子。我希望他们能够在他们决定要怎么做之前有所依据，有所依据。而这个依据呢，是跟我们长几千年来人类的农业文化有一点点连结跟关联存在。这样子的话，当他们在从事这个决定要从事什么样的农业的时候，他们能够有一个更，我们刚刚讲，就是有感觉、有想象力跟创造力的一个情况出来。文化它有这个特质，好，所以这是我要去用这个文化，希望能够让这个论述，或者是我们在讨论农业的这个现阶段所面临到的问题、困境的时候，能够有多元的论述的可能。有很多时候，如果我们讲，可能我们甚至也可以讲，现在农业之所以面临到那么多的状况，除了现代化的问题之外，有会不会有一个部分，就是因为我们觉得农业过于传统跟保守，以至于觉得它跟不上现代的脚步，所以我们把它废弃不用。这是一个很值得我们讨论的问题哦。好，所以就像我们刚刚讲传统的农业文化，如果各位还有对于早期的农村生活有一点回忆跟记忆的话，农业其实农业耕种在早期其实是为了生存、生活跟养育，对不对？它没有像现代的农业这么的复杂。现在农业变得相对是比较复杂，生产是为了要销售，是为了换取生活的收入。然后你在销售结合了这个所谓的商业活动的时候，你不很难避免那种复杂的人际的互动跟那个。在早期的农业农村环境其实是非常单纯，他们的农业的生产就是为了要怎么样生存、生活跟养育，那么他们的多余的部分就拿来交换，好，就希望就整个农村社会大家采取一个互利共生共存共好的一个环境，在维系着这整个农村环境。所以在那个时候就是很单纯的，我们种植就是为了吃嘛，而不是为了卖。那么如果是为了吃，我多的我就跟你分享，你多的就是跟我分享，我们就是共同维系这样子一个社会能够永续的发展下去。所以当他们的生产方式、生活方式还有人际交往的方式、价值观、道德观，或者是这样子的一个社会准则，其实都是在这样子奠基在这样子的一个文化的方那个奠基在这样子的一个农村社会互利共存共好的这个氛围里面所建构起来的。然后他们的生产方式，早期不会有农药的时候，他们一定是遵循着土地、遵循自然、尊重土地、遵循自然的生产方式。好，那循环再生、集体合作，这个都是让土地长出自己的样子。我一直很喜欢这一句话，让土地长出自己的样子，而不是我们希望它怎么样的。这样的概念是传统的文化的一个农业文化，我们常常可以去很深刻的预见跟体会到的。好，那当然资本主义进来之后就开始产生了不一样的情况，但是对于传统的批判，现在就很容易出现这样的一个话题，很慢，没有效率，然后老旧、保守跟落后。你去思考一下，这很容易出现这样子的一个讨论，就是因为我们昨天就是慢慢的，当你开始你在那边想讨论的是共好，我好你也好，你好我也好，可是现在的资本主义社会里面是希望我能够比你好，我赚的也希望能够比你多，我们是站在一个竞争，站在一个互相竞争的环境里面，不你死我活，可能都没有到这个情况，但是在企业环境里面、商业环境里面，你势必要在竞争当中脱颖而出的时候，你势必是会必须要有所不同的一个思维跟做法。所以在传统的农业文化里面就会产生这样子的一个批判出现。好，那我们就讲现代化的农业又是怎么样的一个情况。绿色革命有听过吗？绿色革命听起来好像很正面，对不对？但事实上它经过了几十年之后，绿色革命其实变成一个非常负面的一个几个字啊。绿色革命简单讲，绿色革命有它的背后那个历史，大概在二次世界大战之后，在整个战争结束之后，因为那时候生产了很多的炸药跟这些化学药剂，
就是为战争使用的。而一旦整个世界就没有战争了，这些生产过剩的这些化学药剂跟这个所谓的炸药怎么办？科学家就很聪明，他因为你知道吗？农业的化学肥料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元素，其实就是炸药应该是，对不起，我应该这么讲，炸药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元素叫硝。硝这个东西是农业的这个化学肥料里面一个非常重要的元素，所以他们就把这些过剩的炸药呢，就把它提炼出这些硝，然后硝就把它充分的利用到农业环境里面去，变成化学肥料里面很好很重要的一个帮助植物生长的东西。好，所以就大量的使用。那化学药剂更不用讲，化学药剂有杀草剂、除虫剂这些东西，就把它一样转化变成是拿到农业环境来用。为什么他们要这么做？因为战后婴儿潮，知道吗？就是因为那时候打仗死了很多很多的人，所以整个百废待举，我们需要更多的人口，所以那时候有所谓的战后婴儿潮。可是那时候百废待举，农业的生产也跟不上，传统的农业生产的模式跟不上突然暴增的这个全球人口，所以科学家就利用化学肥料跟农药来帮助这个农业生产，瞬间提高它很大很大的生产量。就是这个过程就叫做绿色革命。好，这个过程叫绿色革命。可是你们可以想，当传统的农民他们使用了这些农药跟化学肥料，突然发觉哦，那也叫喝盐的时阵，然后产生什么效果？就拼命用了，而且用得很凶，用得很厉害。所以从大概那个二次战后一直到这个最近这十几年，很多的农业的环境因为过度使用农药跟化学肥料而整个产生土壤劣化的问题，所以整个土地的耕种就出现了很大的状况。所以绿色革命到底是不是所谓现代化农业，从某种角度来讲，当时确实是为了因应的这个战后婴儿潮大量人口出现需要的粮食需求。可是人类的过度滥用跟误用造成了反而现在我们的农业环境遇到了非常大的问题，生产上的问题就是跟这个绿色革命有直接的关联。好，所以到底绿色革命是进步没有错，它是进步的做法，可是到底对人类的永续存在是不是一个进步的一个观念，而这个都很值得讨论。好，这战后婴儿潮嘛，这种粮食需求，所以这样子的一个运作方式，从二战之后它形塑了另外一种土地的利用文化。传统的农业它确实是比较缓慢的，是比较规模比较小的，可是一旦开始往为了要满足战后婴儿潮的粮食需求的时候，而且这时候你看哦，那个战后的工业革命也变得非常的兴盛，机械的发展，机械蒸汽机的出现，然后所有科技的进步，机械发展的进步，开始导向了另外一种朝向规模化、工业化、工厂化跟效率化的经营方式。大家应该可以了解我在讲什么，因为他觉得这土地生产单位面积实在是产值太低、产量太低的时候，他们就希望能够导入追求规模化、工业化，就希望能够扩大它的这个面积，扩大它的规模，并且导入这个所谓的资本主义的工业化生产的概念，让它开始就好像把农业的生产变成是一种工业的生产线一样，希望我今天投入多少原料，我结果就能够很快的收到那一个产量，然后能够尽快的进到市场上去，追求最低的成本、最高的效率、最高的利润。好，就这样的概念开始导入了之后，乍听之下是一个非常进步的一个非常符合现代人对于进步、效率跟现代的一个想象，但是不是真的进步？这个东西就变得非常的有趣的讨论。进步它其实背后隐含着方便、便宜跟快速，没有错。大家你去看这些观念，是不是我们现在最期待的？我们希望我们的生活是方便、是便宜，买的东西是便宜，而且怎么样能够很快取得？快速的概念是什么？我要就马上有，我现在要有。就马上要，我要就买得到，这么简单。好，所以这样的概念，那也希望能进步了，创新发展跟时尚。你看每年都出了一支新的 iPhone， 对不对？这些不断的创新，虽然你其实看到他们的创新其实就差一点点差一点点，你根本也不会有明显的感觉，但他就是要不断的强调创新，而且是不断的发展，而且是要这个时尚。好，这种非常时尚的一个概念，科技就不用讲，然后
强调不断的去强调一个效率，然后我们工作要有体面，然后强调个人的能力要不断的被提升，还有一个更强调的是本位主义，就是我自己，强调我个人这样的概念，跟过去传统的是比较不同的集体共好的这样的概念。所以当你看哦，你期待我要什么东西就马上取得的时候，你对于那种缓慢的步调你就很难忍受，那到底会对我们现代化的生活产生带来什么样的一个影响，这个其实是很重要的一个改变。有很多的，如果真的对于人类的发展，人类的这个永续发展的概念有一些兴趣的话，你可以去看哦，这些讨论其实对于一些社会学家，他们在讨论这些事情，他们对于这些都比较偏向于比较负面的一个看法。没有错，我们人类因为进步，科技进步，因为生活的便利而带来了相当大的一个好处。可是这背后，其实你看再仔细评估一下，它背后所带来失去的东西是什么？人跟人的竞争产生了一些纷争纠纷。你在整个商业环境里面的你死我活的这样子一个状况，让我们的关系变得更加的疏远。我们凡事追求方便、便宜跟快速的时候，我先问大家，我相信大家应该比较不会，我很喜欢问学生这个问题：你们多久没有在家里跟家人一起吃饭？我讲吃饭是好好吃饭。对，这个问题其实我们在快速的过程当中，我们的生活，我们的时间会被各式各样那种杂事给填满。虽然我们觉得我们用很快的时间可以完成我们想要的工作，但事实上我们空出来的时间是用更多的事情把它填满，对不对？那填满的过程当中，我们逐渐的会失去了一些东西，而这失去的这个东西正好，我要讲失去的东西正好是什么？正好是人类之所以为人类最重要的核心，比如说人跟人的互动，跟家人关系的建立，社会化，好，这反而是我们人最重要的核心，而我们却用科技进步跟效率去把这个东西把它排除在外。所以我们人为什么现在这么多的心理的疾病，或者说身体上的一个健康上的问题，其实都跟这个有很直接的关联性。所以我们到底真的得到了吗？还是我们得到的东西，要失去的东西其实比得到的还要多？这是我要去透过文化这一连串的讨论，让大家开始去反思，我们到底真正要的是什么？是很便捷的生活，还是更好的家人关系、家庭关系，还是很多很多的钱，还是什么什么什么？这些东西都很值得我们进一步的去反思。所以当传统文化跟现代文化碰撞在一起的时候，我们很容易就会，我们的思考，我们的评价就很容易会偏向导向另外一边去。那到底我们在整个导向的另外一边，是因为我们整体的氛围，整体在讨论这些事情的时候，我们的价值判断跟选择其实就被整个文化现代比较进步的那种现代的文化所引导，形成了一个习惯。比如我们持续的想要去用一个更快速的方式，比如说我现在肚子饿，我又懒得出去，那么我就打个电话，对 Uber 就来了，还是谁就帮你送过来了，你根本连出门去跟老板讨论一下，交个朋友都不用，电话就帮你完成。所以这到底是不是我们人该有的生活方式或习惯或者生活文化，这个是很值得我们去讲。所以讲这些东西其实是有一点难度很高，因为这个是直接挑战到我们觉得是便利的生活，便利的生活方式，而且已经行之有年，而且是越来越快速越来越进步的这样的一个概念。那么传统跟现代碰撞在一起，我们到底如何帮，从我的角度，我会希望能够让现代，不是讲现代不是忽略传统，而我要讲传统也不是要去回到早期那一种真的做什么事情都不方便的那种状态。所以当传统跟现代要碰撞在一起，如何让这两者之间在一个既传统又现代的产业，我讲农业里面让它呈现，这挑战非常的大。但是我知道我们在做的事情其实边做边学，因为没有人这样子去讨论这些事情，
它会产生很有趣的一个火花出来。那我特别要去提一个，去年我去参加玉山论坛，那今年的玉山论坛星期三也刚结束，我也有去参加哈。这玉山论坛，我不晓得大家知不知道，它是台湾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国际性的一个论坛，它去邀请世界各国，特别是东南亚国家的这些他们去分享一些跟这个相关的一些很多的议题有关的，然后国际间的合作等等之类。去年的议题叫做振兴再定位与重启连结，这样子的一个主题，这很有趣哦。那个其实在这样的玉山论坛里面，你要听到农业的议题其实不多，可是我会想说从这个概念里面去连接很多的跟农业相关的议题。我一直去，其实不是我要去分享什么，去听大家在讲什么，去跟这些跟农业没有直接关联的人产生连接跟互动，然后从他们的身上去了解我在你们当中我到底可以跟你们介绍什么，或者是你们可以带给我什么，好产生一个交流。去年的论坛议题主要是着重在后疫情时代的一个重建，两个角度，一个是从韧性建立共会亚洲经济架构，然后呢另一个是从民间出发连接出亚洲协力的新生态，讨论的其实都是新南向政策，那过去现在跟展望。但在这里面我看到了农业的可能性是从这一段他们的主题振兴再定位重启连接开始。我们都知道农业发展的危机跟机会其实是什么，农业在世界各国所面临的问题其实都非常的一致哦，不是台湾特别，各位一定要记得，不是台湾特别的严重，而是世界各国其实都一样，少子化或者是很不多的人愿意从事农业，这在西欧国家都是这样的情况，只是台湾跟日本，东亚的台湾跟日本特别的严重，原因是因为我们的耕地面积相对小很多，然后我们的问题就特别在少子化的问题又特别的严重，所以我们在面临农业的永续经营这件事情上会比世界各国来得更严峻一点哦，这是我们不争的事实。那所以但是我们也必须要看了，因为这个危机，所以我们其实是比其他的国家更快更有机会立即的进入到那一种情境里面去想办法解决问题。我再次强调，我们所面临的问题是世界各国都一样的问题，好，甚至包含缺蛋，缺蛋也是世界各国都一样，当时候好，今年初的那都一样的状况，不是我们台湾特别严重，但只是说我们单纯就农业环境里面在面临劳动力短缺这个问题上会特别严重，是因为我们的耕地面积相对是比较小，然后呢我们能够机械化的程度相对比较低一点，好，不像欧美国家，他们虽然从事农业的人少，可是他们可以用大型机器一次几百公顷去做生产。台湾真的做不到那一个，有啦，有某几个品项是可以，但是绝大多数是做不到的。好，所以我们也因为此，我们必须要更快的，比世界其他国家更快的用一些不同的角度跟方法来协助我们去面临去迎战这个缺工的问题。所以振兴的概念是什么？就食物面来讲，其实农业持续的是被边缘化。自从我们开始在讲求都市化跟持续进步的时候，农业就持续的被边缘化。然后那被边缘化的问题，我刚刚一开始就有提到。所以就食物面来讲，边缘化太久，所以呢，被边缘化的结果就是农民觉得自己不是那么重要，或者是说我较认分的，我敢要做事，我得好好做事，但是我要熬一杯。我的下一代绝对不让他再碰农业，这样子一个情况。那所以你会看到其实有一股特定需要有一股特定的力量去协助农业的环境去做一点改变。那特定的力量可以是从农业内部，也可以从农业的外部。但是我刚刚有提过，你今天期待相对保守跟相对保守的一群农民的身上，你要去看到这种他们自发性的愿意改变，去接受新的观念跟做法，其实真的不容易。所以我们希望说什么寄望农业的外部力量能够率先的表态，展现行动力，参与在农业的振兴，透过外部的表态来协助农业振兴，才进一步来引导农业内部跟着转型。等于是说先透过外部的力量去让内部的这群农民先看到有人愿意来协助，然后呢跟着愿意改变，这是一个过程。
可是可以是传统文化复苏跟现代文化的融合啊，消费观念的转型提升，或者是在生产技术，我们讲是外部单位要协助的部分啊，农地的利用率的提高，年轻人看待农业的角度，地方创生、社区再造、农村产业经济的复苏、文化的延续，还有这个多元应变能力的发展来对复合型威胁好的部分，这些都是我们在整个讨论农业振兴里面一个很关键的一个几项题目哦，几项议题。那不同的人他们会参与在不同的议题的发展上。那像最近我特别去提这个多元应变能力的发展来对应复合型的威胁。这个像复合型的威胁，你就要是什么知道？比如说我们讲到天灾的部分，天灾有分成好多种，对不对？地震也是，台风，然后强降雨。对不对？或者是持续降雨，好，不一定很强，可是你就持续的阴雨天的降雨，这也是一种天灾的一种。然后还有什么干旱，好，或者是高温，对不对？高温，你们如果有兴趣的话，你去 Google 一下，你只要打史上最高温这几个字，你会看到，再仔细看，每一年都会出现这几个字。每一年的新闻报道都会出现史上最高温，换句话是什么？这史上最高温是每一年都在发生，意思是什么？每年都在创新高啊！所以这是我们讲，然后我刚刚讲这几种天灾对于农业所产生的威胁是复合型的，比如说像我们举今年为例好了，今年一开始从去年的下半年一直到今年的大概六七月，都还是什么处于一个完全没有下雨的状态。是非常干旱的状态，干旱到水库都没水的状态。可是突然间才几个礼拜的雨而已，我们所有全台湾的水库通通灌满了水。你会看到完全是截然两种不同的状况。各位，几个礼拜的时间啊，缺水农作物绝对长不好，对不对？可以想象。可是突然间在短短几个礼拜就能够把全台湾所有的水库都灌饱水的时候，那代表什么？这段期间农作物也一样长不好。好，就不管是怎么样的状况，不管是干旱或者是多雨，都长不好，更不用讲强降雨。短时间内强降，像前几个上个礼拜有没有？纽约才几个小时就把一个月的雨下完，一个月的雨量下完，你看造成了纽约多少的这个，看到很多地铁的这个淹水的状况。我们面临的就是这种。然后呢，你要去应对这种复合型威胁，就是你可能面临到干旱，又可能面临到强降雨，又可能面临到什么连日多雨的这样一个状态的时候，你绝对不能用单一的耕种方式，或者是一些单一的解决方式来应对这种复合型的威胁，你只能朝向多元应变能力的发展。好，这种东西其实是很值得去讨论的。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好了。像我们种在紫观种短期叶菜，短期叶菜最怕什么？强降雨，对不对？下一次可能短时间内下了100毫，不用到100了，就是大概六七十毫米的雨，大概隔天出大太阳的话，这菜大概就倒一片。所以我们的农政单位的这些研究员都经常跑到我们的紫观来，去跟所有的农民鼓励什么？赶快搭设施啊！就是搭那个设施嘛，好，就是可以挡雨的那个设施，这样子才可以预防怎么样这个强降雨所带来的农业损失。乍听之下是对的嘛，没有错，它可以预防什么？预防强降雨，就是下雨的那个第一级，就是第一次的攻击，对于农作物的这个损失可以预防掉，没有错。可是接下来连日的阴雨可不可以？为什么不行？我告诉你，缺乏日照，蔬菜一样长不起来。连日阴雨就是真的都没有太阳了，那只是你知道它是白天，可是根本没有太阳。各位，你要连日阴雨对于短期叶菜的有趣程度到什么程度？你可能就上个礼拜，因为连续三个礼拜的雨，连续阴天，然后这样子持续的下雨的状况，即便菜都还活着，可是它就是长不大，你根本就等于没有在生长。所以那种连续阴雨对于整个蔬菜的生长其实也是一个负面。然后呢，你这是连续阴雨，对不对？还有个高温的问题。高温，你知道温室的高温，我曾经在这个试过，在温室里面，在台湾高雄很热的时候，在温室的正中间放了一台温度计。
原来是易经的温度计，然后就爆表，就烫到就是它整个易经都坏掉，那时候温度停在50度，那是一个非常夸张的温度。然后所以在这种情况下，蔬菜也不用讲生长，它根本也是长不好。所以你看哦，政府希望我们透过温室来克服强降雨的问题，结果其他的问题跟着没办法解决，温室高温的问题。虽然你可以透过其他的这个方式，比如说装电风扇啊，什么什么排风的设备，可是那都相当的消耗能源，然后也会垫高你的农作物的生产成本跟末端的售价。所以你看，当你面对到这种复合型威胁存在的时候，又高温又连日多雨又强降雨的情况，你用一个设施有办法解决吗？真的不行，真的不行。你只能解决了第一级强降雨不会让你的蔬菜倒一片，可是你接下来你的温室没有一个问题能够解决。好，所以我们要发展出多元应变能力去克服这种复合型的威胁，而这种东西其实需要外部的力量来协助。这你单靠农民把这个责任交给农民去说你去想办法，那个是绝对做不到。所以你要去振兴整个农业的发展，是需要各方多元的合作才行。好，所以接下来有了振兴的前奏之后，再顺势重新定位农业应该在现代社会里面扮演的角色啊，这个也很重要，避免再次落入遇到经济发展、都市发展，我们农业就一定要被牺牲的这样子一个论述出现。你看，现在只要讨论到科技、科学园区的出现，只要讨论到征收土地要来做都市发展，农业永远是被牺牲的那一个。你连站起来跟他说不行，为什么点点点点点，讲出理由之后，没有人告诉你那不行，反正我们都市发展优先。这个都是当你农业的价值，农业再能够站起来，能够跟大家平起平坐讨论这些都市发展对于农业对都市发展的重要性跟价值所在，或者是农业能不能站起来跟科学园区的这些科技公司讲，没有我们你们也没有办法好好的生存的时候，你有没有办法，有没有能力跟勇气去跟这些强调经济、强调就业率、强调都市发展、强调科技、强调进步的这一项，在那个主流论述里面，你农业有没有办法跟他对抗？好，不要讲对抗，有没有办法跟他平起平坐、平等的去、公平的去讨论这些议题？所以这是一个，所以我们就必须要去重新定位。我们在有了振兴，因为你必须要先提升你整体农业的这整体的价值感，你才有可能进入到这个部分。你在我们遇到都市开发的时候，我们不会每次就要急着啊呵，你们都市先发展，居住比较重要，好、哦、等等之类的，就自我否定而放弃农业发展的前景。只因为农业的可能相当程度它的产值是跟不上的，它的土地使用效率是比较不足的，创新不足等等之类的问题。所以我们在振兴这个概念里面，我们希望能够把除了粮食生产功能以外的这些事情能够一起的把它重新的找回来。为什么粮食农业，我们刚刚第一个问题讲到吃，对不对？想到农业想到吃，可是既然吃我们都知道很重要，可是为什么我们不能珍惜农业？这跟我们的消费习惯有关系。因为我们对于特别是台湾，当台湾在生活在台湾里面的每一个人，对于吃这件事情其实是不太关心的。我讲的不太关心是指说也许你会关心健康的问题，可是你不太会关心你吃的东西是从哪里来，因为你永远都可以找到东西吃。我们在国外生活过，我都知道你在一个你想要吃什么不一定买得到的时候，你会珍惜你所能够拥有的东西。而台湾其实在这方面真的是赢过世界上很多很多的国家，在台湾生活真的很幸福。可是这样幸福的背后是让我们不会珍惜我们现在所拥有的这个幸福，因为我们会觉得理所当然。或者就好讲个最比较极端的例子，像缺蛋的问题，世界各国都缺蛋，可是我们就会独独的去觉得台湾缺蛋就是不行，就觉得是政府错很多。我不否认蛋真的是有缺，可是那是世界各国同样的问题，不是只有发生在台湾。所以他们可以用不同的角度去诠释理解这件过程的时候，我们可以用理性的态度去面对这些状况。
所以农业除了粮食生产以外的功能，我们必须要重新的去把它找回来。那就像我刚刚讲的，这些进步的东西并不反而会让我们去拥抱这些进步的效率啦、科技啦、进步，反而会让我们失去了一些我们人之所以跟其他动物不同的那个核心的东西。好，所以我们希望能够带来这样的一个讨论跟改变。所以外部单位他在重新跟我们农业对接的时候，是希望能够参与在农业振兴带来的经济面以外的富足跟满足感。好，这个其实有点不容易了解，但是我要讲的是说，跳脱开农业产值的问题。好，因为农业的产除了产值这个概念之外，它还有更重要的事情是值得我们去认识跟了解。所以接下来就要讨论重启连结是什么。所以当农业能够振兴，不再觉得遇到科技、遇到科学园区、遇到都市发展就自我矮化、就把让步的这样的情况，愿意重新定位自己的功能跟角色，并且强化自我的发展意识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有条件的去重启跟外界有意识且有价值的连结。而这句话其实是很有意思的，前面的条件之所以重要，是因为连结必须要站在对等有共识的基础之上。意思是什么？我们在强调整个农业的永续这件事情上，我相信大家在座绝对不会否定农业永续的重要性。可是农业永续的重要性，它必须要站在一个我们很清楚的知道它是永续，在一个至少在本土农业它能够永续发展，而不是永续在什么我要吃什么我随时超市都买得到的那种概念。因为你要吃什么超市买得到，那东西不见得是台湾本土生产。一旦你的东西不见得是从本土生产的东西，这样的消费行为是某种程度也在降低台湾本土农业的重要性。那这种降低到程度，就跟我刚刚讲的，每人每年食米量、吃米的量越来越少的时候，影响的是什么？产地，产地的土地就有可能不需要那么多，不需要那么多，它就有可能被改变为做其他的用途。从事农业的人不需要那么多，那么农业的人就可以去做其他的事情。我讲了一个很有趣的实际的例子。墨西哥是它的主食是什么？玉米，没有错。墨西哥是全世界玉米品种最多的国家，非常的丰富，各式各种颜色的玉米都有。可是自从墨西哥，因为它连接着这个美国嘛，墨西哥加入了北美自由贸易协定之后，整个农业出现了180度的改变。早期墨西哥的农民他们都可以自给自足，自己的家里就可以种玉米，然后满足他们家三餐所需，非常的很还可以拿去卖，他们有很好的这些玉米的产品。然后加入了这个北美自由贸易协定之后，就是什么东西，就是农产品贸易，这墨西哥、美国跟加拿大这三个国家的这个农产品交易免关税。各位，免关税之后的结果是什么？墨西哥的农业生产相对是比较没有像美国那么的进步，机械化程度没有那么的高。那么以美国耕种玉米的这种机械化程度，它可能一个人一台机飞机一台机器它就可以耕种几百公顷的玉米的时候，你用在墨西哥耕种玉米的这些人，他们怎么可能比得上美国的这个成本？零关税的结果就是完全把墨西哥的农业打趴在地上，还在地上踩，完全起不来。所以既然我去市场买一个美国的玉米比自己种玉米还要便宜很多倍的时候，而且不用那么辛苦，那么墨西哥的农民会怎么选择？不种啦，对不对？不种了，结果是什么？好，就问题就开始出现了，那耕地就荒废了，对不对？那这些本来从事农业的农民怎么办？失业了。所以为什么墨西哥的这个都市应该这么讲，为什么美墨边境要关闭？因为墨西哥有太多的农民因为在本国找不到工作，只好怎么样，冒险偷渡到美国去，所以造成了很多边境的一些纠纷跟问题。
你看，这就是从这样子一个小小的事情衍生出整个这个这个国家的粮食危机。他们结果呢啊，本在陈平时期没有到粮食危机啊，就买他都还买得到，对不对？结果发生了一件事情，发生了能源危机。那一次的能源危机发生之后，美国开始着手研究什么？研究生殖燃料。生殖燃料的主要原料是什么？就是玉米。所以那时候突然间，因为能源危机，能源很贵，他们就开始去发展这个部分。其实早期就有技术，只是那时候没有办法大量运用。而遇到能源危机之后，他们开始大量生产。结果因为玉米大量的变成从食用变成这个生殖燃料的原料之后，政府开始鼓励更多的美国的农民投入生殖玉米的改种生殖燃料玉米。造成什么？这种我本来种100公顷的这个食用玉米，现在我改种50公顷的生殖燃料玉米的时候，它会造成什么结果？供应量减少吗？供应量减少会造成什么问题？不是价格上涨，是对了，价格会上涨。然后呢，一个最重要的改变是啊，我自己车价都没搞，我都没可能出口啊，听好不？我不可能出口啦，我自己用我都。我一半要拿来做生殖燃料，一半要给国民吃，那我还怎么可能还出口给墨西哥？因为墨西哥就买不有，但是量可能比过去减少了七八成，你只能剩下两三成，抢翻天啊，价格就飙涨，而就算价格飙涨，也还买不到，然后造成什么结果？这就是把自己国家本土农业放弃的最糟糕的情况，就是这样。你土地荒废了，土地荒废能不能再救回来？可以，你只要不要盖工厂，不要盖农舍，都可以救回来。好，重点不是土地的问题而已，是没有人了，因为人都怎么样离农了，因为农民都不在啦，他们都已经没有自己种，根本养不活自己。那么我就不可能再从事农业的工作，那么他们就到处去做打工，偷渡到美国去做其他的工作啦。所以当他们发觉糟糕，怎么美国不出口或者出口不足量的玉米，我们自己主食竟然吃不到玉米的时候，他们为了这件事情发生了一连串的罢工，就是那个游行抗议。这造成了很，你们可以去搜寻这一段的历史，这就完全就是从这个放弃本土农业所带来的一连串的后果的一些影响。所以你看哦，从消费习惯所带来的影响，会真的影响是非常的深远。所以如果我们关心的是本土农业的永续发展，绝对从消费者的立场，不是在于你能不能方便便宜跟快速买到农产品，能不能方便便宜快速的喂饱你自己的这个问题，而是在什么？你吃进身体的东西到底是从哪边来的？这才是真正的农业的关键所在。好，这个就是我们在讲整个农业的问题，其实是很细微的，而且是牵一发动全身。谁能想得到北美自由贸易那时候墨西哥人开心的要命？为什么？他们可以买到美国生产便宜的玉米啊，大家很开心啊，就说那自由贸易有什么不好？结果他的不好不是马上发生，是等到突然间有什么变故的时候才会发生。 COVID-19 是不是当你因为武汉这些这个新冠肺炎的这个大家各个国家纷纷锁国的时候，边境封锁的时候，你知道那个我们刚刚提到欧洲的这些国家，他们也是一样，他们没有什么本地人愿意从事农业，那他们的农业工作都是谁在做？像欧洲就是都是靠东欧的这些移民工来帮助他们国内的农业粮食生产。你看一旦发生这个 pandemic 这个肺炎疫情的时候，各个国家自己都锁起来，你人出不去也进不来，那这些农民移民工也进不去出不来，就完全没办法移动的状况。最糟糕那时候就是印象很深刻，就是意大利是最早，你看整个欧洲的疫情一开始就是从意大利。那时候意大利，你们去找新闻也找得到，意大利的农业那时候刚好正值那个水果的采收，
就因为一旦锁国，因为疫情锁国之后，整个农场所有的农作物都没有人采收，因为没有工。那些工为什么没有呢？因为他那些工都还在东欧，出不来，他也进不来。所以你看哦，没事就没事，大家都觉得啊，我东西买得到就好。可是，一旦有事，你就会突然发觉本土农业这么的重要。好，所以这就是我们要讲，当我们就体认到这件事情是不可以忽视的时候，我们从不同的角度去解释、诠释这所有的事情嘛。我说农业绝对不是只有你自己吃得饱、吃得好，或者是便宜买得到这件事情，而是在于你吃什么东西怎么来这个问题。好，所以我们必须要把这个整体的本土农业的对于农业的这个概念跟这个讨论的方向，能够从根本的去重新建构起来、架构起来。你这样才能够正确的去认识到底为什么我们不断的去强调农业永续发展的重要性到底是什么。我现在东西根本不缺，我何必去担心这些事情。好，这个就是我们在讲。那像农地农务用农地没盖成工厂跟农舍这样的问题，就某种程度上来讲，以现在的技术，农地它一旦被误用，它是可以被恢复成农地的，对不对？它就技术上是可以，可是实务上没有人会这么做。为什么？一旦他盖了工厂，盖了比如说房子，然后再要把它拆掉，要把土全部都翻掉，再重新再恢复成农地，可不可行？它是可行的，可是实务上没有人这么做。为什么？因为有两个原因。你把你要把那一块已经被没有农用的农地恢复成农用的状态，你要花的钱比你买一块地还要贵，那你还会这么做吗？不会。第二个问题，就算你真的有那一笔钱，你把这一块农地恢复成农用，有人耕种吗？就这两个问题，让为什么你看彰化那时候那个彰化的这个农地的工厂，后来很多都是就地合法，不是吗？这就是一个考量点了。因为你把它拆掉，你也恢复成，你也没有办法恢复成农地了。然后你就算把它恢复成，花了很多很多的钱把它恢复成农地，也没有人耕种啊。所以就为什么最后都变成是就地合法的原因就是这样，不然就会开始变成即报即拆。在你还没盖成农地之前，我就在你还没有盖成工厂之前，就一定把你拆掉。哦，就是这个问题。所以这是一个很有趣的讨论跟思考，就丢给大家进一步的去思考一下。所以我们希望能够是当我们农业能够把自己的自信心提升到一个程度，我们能够拿出一些你所谓的彼此之间的共识，去讨论农业的这个永续的概念。哦，这都是很值得我们去发展，然后而且是在对等有共识的基础之上。因为这样子你才不用每次遇到这些很听起来很进步的议题的发展之下，我们农业永远都是要被牺牲的那个，而被牺牲其实只是看起来是牺牲那一块农地，事实上是牺牲全台湾所有的人的权利啊。好，这个是很值得，所以我们连结必须在互蒙其利的基础上来重启，我们连结必须可以是从文化层面的部分来延伸，这个都是一个我讲我们的目标很明确，可是要达到那个目标的过程跟策略跟方法其实是要很有技巧，否则我们在整体的主流的氛围、主流的讨论里面，农业还是比较弱势的，这我们不可否认。在我们能够提升到我们这里所谓的有对等有共识的基础之上的时候，是需要花很多的时间，而这部分也需要农民本身的配合。而就我刚刚所跟大家介绍，农民自己要有自发性的产生这样子的意识，还需要一段努力。所以我们需要各方的合作，哦，包含外部单位的那个参与，内部农民的这个重新的站起来，这些都是很值得去延伸的部分。所以这一切的一切，我们都盼望能够在不管是农业的振兴，我们重新定位我们自己的功能跟角色，并且跟外界做有意义对等的连结，这个都是我们农业可以做得到的。哦，那也需要用更多元可行的论述来协助这件事情能够被更广泛的讨论，而不会只是限缩在农产品，限缩在价格，
限缩在人我们的消费者能不能买得到跟吃得饱的这样子一个概念里面。好，这个是提供给大家做进一步的思考。所以文化的部分，我们希望能够透过文化来唤醒公众意识，聚焦在农业的观点。而聚焦在农业，我为什么特别去点农文化？我刚刚已经讲过，我们要跳脱开价格的概念，我要跳脱开只是单纯方便便宜又快速的这个概念。好，然后重新去定义，重新定义跟定位农业在台湾它的价值、它的功能跟角色，然后盼望未来我们能够用一个对等、合理、有意义、有价值，并且符合公平正义的方式来产生连结。好，这个因为你如果没有用一个新的概念去把大家对于农业的偏见整个引导开来的话，我们的讨论会一直陷入在刚刚所提到从经济面资本主义这样子一个社会发展的一个概念里面去陷进去，一旦陷进去，农业是完全跳脱不出来，所以必须要先一开始就要把它整个拉出来，不要再陷在这里面，重新架构起一个新的论述出来，用这个新的论述重新去产生一个去引导农业产生它该有的一个功能跟角色，再重新回到主流的意识里面去跟它对谈。好，这是我要跟大家强调的这样子一个观念，但我们期待政府能够在这方面扮演一些角色。但是我们自己在执行这些事情的过程当中，我们觉得政府它很大的程度，它必须要，因为它施政是必须要去平衡各方的利益，而这个东西都是必然的情况，所以我们只能回归到农业，我们没有办法凝本身内部凝聚出足够的共识之前，我们不太可能告诉外部的单位说你们要来协助我们，或者是告诉政府说你们要来协助我们，因为你必须要有一个共识，清楚知道你的问题在哪里，这样子你的外部单位要来协助你的时候，他才能够对症下药，或者是说外部单位要来协助你的时候，他才能够知道如何用最合适的方式来协助你再站起来。所以农业本身它现在的意见是非常的分散零散，所以需要有凝聚共识的原因是这样，所以一旦我们有办法这样的话，我们才能够凝聚出共识，并且有一致性的讨论，我们才能够邀请外部的单位用最正确的方式来协助农业往一个更好的方向去发展。好，这是我要在这边要提出来的部分。所以我回归到最后，我为什么要去举办这个质感农村文化节，其实就是延续的这整个背后的这个我们刚刚讨论的所有的架构。我必须要先让你看，我跟在地的农民其实沟通过好几次，我们需要让年轻人投入到我们现在的农业，可是我们现在的经营观念跟技术跟做法跟通路其实是吸引不了年轻人。那么我们应该要怎么做让年轻人觉得他的参与也会变得有意义有价值，那么我们就必须要重新去对焦，重新去让更多的人去聚焦在农业的时候，不是在传统的角度，要用新的角度来去做。所以我就要跳脱，就不是从农产品，就从文化面来讨论。然后呢，希望透过筹备活动，让我开始去有更多的这个跟外部的连结，去告诉他们在子观发生了什么事情。然后呢，因为我在邀请在地的年轻人参与的时候，他们说：“你整景喝，我来站虾的喝，你给你办。”那我就没有关系，就回过头来，我们就去思考，我要如何在我自己既有的基础之上，跟外部产生连结。好，这所以才会有这样的一个活动。那我的经验是这样，外部的单位他们真的对于本土农业的永续发展其实是相当有共识的，他们都觉得台湾的农业很重要，技术性也很好，可是呢他们要帮忙的时候呢，他们会觉得找不到着力点，他们根本有时候要参与在农业的环境里面去协助你们什么事情，他们就说你们自己都讲不出来你们到底遇到什么困难或难题，或者说讲缺工的问题，那很难解决啊，那还有没有什么问题是他们可以去处理一起参与的？所以这东西就是变成我们要去提出来跟他们做更多方的一个交流。所以我就觉得说有些事情我们必须要先跟外部的产生连结之后，再把这些外部的力量一起引导进来，让他们跟这些在地的人产生互动，让在地人看见我们原来在做这些事情的时候，他们愿意慢慢的打开自己对于农业的期待跟想象，开始跟外界产生连结。好，这是我们在这样子的一个概念之下来形成
质感浓缩文化节的这个原因。那去年办了第一届，就是各位在目前后面展架这边，我们有办的这个质感浓缩文化节，这真的是很令人惊讶，因为我们这一群伙伴从来没有人办过这种大型的活动，就凭着我们自己觉得应该要怎么去架构这所有的事情，凭着一股勇气，我们就把它做出来，连钱都是用募款来的。那我们做了这些事之后，只要从去年开始一直到现在，我知道有很多在地的社团，他们都一直持续的关注这件事情，因为我就说，其实有很多的不是农民的人，他们非常关注农业的发展，只是他们要参与在农业的议题，他们就觉得太困难，他们不晓得怎么去协助，所以变成用这种方式来参与。当我们的主轴跟方向其实非常的明确，我们希望能够提升，第一个先提升紫观农业的知名度，让紫观农业开始能够跟比如说现在的紫观的渔业鹅阿寮能够对接起来之后，我们能够形成紫观的两大产业特色亮点，那我们可以共同去行销这件事情，让在这里面从事这传统产业的这一群农民渔民，他们都能够进入到一个前所未见的，甚至就去开始产生不一样。那一开始做真的非常的困难，但是我们做得很开心，好，所以就不管怎么样，我们从去年开始活动结束之后，这件事情其实持续的在许多的在地的社团里面讨论，很多的家长他们都非常的认同这件事情，然后默默的去支持的这样的一个过程，所以其实非常非常好玩的事情。所以在资源相对有限的情况之下，我们就把这样的一个活动把它生出来。那你看到这里面的这些元素，其实都是出现在我们的这个去年的活动，目的是为了我们的副标题是只想与你相遇，这就希望能够跟让大家知道紫观有农业这件事情，这是我们的第一个目标。可是从第二目标，今年的活动是只要你知道，从这个道我们就知道说，其实我们要恢复的其实就是一个紫观早期一个很重要的水稻文化，而水稻文化我们开始走向一个所谓的全株利用的一个概念的一个发展，原因也是因为在我所有的农事工作操作里面，我带了食农教育的体验活动里面，对于家长对于学生感受最深的就是水稻，水稻是我们台湾人共同的记忆，共同的回忆，所以当学生小朋友小孩子父母赤着脚踏入水里的那一刹那，其实你会看到的是那种满足，跟看到那种眼神，其实非常的令你兴奋，非常开心的一个过程。所以我才决定说，我们思考如何让紫观的农业开始找到一个着力点，让这个水稻的文化能够慢慢的被重新去找回来，重新架构起来，然后结合现在的所谓的蔬菜的这样子一个概念。所以你看，我们是从文化面慢慢的去延伸出来，今年的活动真的很精彩，我真的没有骗你们，我们把去年没有经验的情况之下修正了很多的问题，今年就从把它修正，尽量的修正过来之后，今年的活动真的很好玩，真的很好玩。那我甚至连明年的都已经想好了，对啊对啊，当你对一件事情很充满了热情跟期待的时候，你不会只有看到累，你会看到的是创意满满，这样很好玩的事情，这样。然后等一下我再跟你讲，这样。这是我们去年的那一头水牛，今年它还会来。那因为去年的活动有蛮有经验之后，我们今年就很一连串的活动，我同时间这头水牛，这头黄牛的主人已经退休了，他是从云林水林乡过来的。啊，那个这一头是真的是一头耕牛，它是会耕田的牛。那因为前主人已经90岁了，已经真的不能再耕田了，然后家人就强迫他一定要把牛卖掉，然后又怕卖给了那些卖了就拿去宰杀，所以就透过很多的关系找了一些人去问到底有谁愿意收养这一头牛，我就刚好有一个机会，我们就把它带过来农场，对吧？就很可爱的一头牛。好，不管，不是，但那不是重点。重点是什么？透过这些活动，我们看到了很多人对农业重新燃起的期待跟盼望。不仅仅是外部的人，连内部的人，他们也开始看见了有改变的可能性。或许不是从农民身上，而是从在地这些父母，他们隐约还记得他们早期在这个环境里面的一些事情，可是现在看不到。
他们这些人，他们共同的特征是什么？他们期待自己的下一代也能够拥有他们现在所拥有过去的记忆。所以我会把这一些比较相对传统的东西带进来，原因是希望能够让我们的下一代在面临他们决定要从事面临未来的农业该怎么走的时候，他们还有个选择，他们可以选择要怎么去规划自己的农业的方向，而不是只能被迫做某些选择。选择是很重要的，所以希望能够透过这些活动，能够让更多的在地外部的人，第一个能够认识子观，能够看见农业的需要，让在地的人也能够看见自己的潜力跟未来性在哪里。好，这是我们办这场活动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核心。而我刚刚讲了那么多，其实就是我这一场质感农村文化节背后的架构。好，所以里里口口讲足济，但是真正是我想足久的代志。那凭着一股对于农业的热情，我们就把这件事情完成。那我也稍微讲，如果我们看到子观的农业一直都不是很吸引人的产业，明明它很重要，所以如果没有我去年这样想尽办法把这一场活动办出来，今年的子观特展你会扫掉那一个农业的特色，只剩下那几个碗在那里。对啊，所以我想有些事情当下你不做，以后要做可能再也不会有机会。去年那个场合，去年那个机会出现，我就决定该做，不做我想今年大概也做不出来。也因为去年我们就勇敢的坚持下去，今年就遇到很多的朋友愿意把一些事情就参与进来。那我稍微透露一下，明年因为这些活动，我们跟这些我今年的一月到五月就一起水稻的插秧，我一起水稻插秧办了一场非常有意思的活动，就是也是我有史以来办的一场第一次，这尝试性很高，因为我插秧就是要开放让大家报名，就是报名来参加插秧的活动，一般都是插秧而已。可是我一起水稻四个月嘛，我总共办了五次，他们要回训，从插秧到收割中间还有三次，他们要回训。回训什么？其实就我们讲的是损残罪，但是我不是让他们损残罪而已，我真的用意是希望在这个活动里面办米食推广活动。像米食推，我去年今年年初的那一场活动叫做把自己吃的米种回来，把自己吃的米种回来。我真正要强调的，其实就是我一开始有提到的那一种，你农业不是在去只有单纯只是了解它的粮食生产的功能跟重要性，而是在它其实它可以在传统的部分，是人跟人之间的互动，你跟家庭关系的重建，就是亲子关系的重建，能不能透过农业来产生连结？那我在那一次四个月五场活动里面，我不断的去引导大家这件事情。我们知道，我们现在要去料理一顿餐，煮一顿饭，真的是很辛苦，因为可能都是双薪家庭，父母都在工作。那么我们那一次的米食推广活动，米食推广活动里面，我们特别请了几个朋友。他们设计非常简单的米食，以稻米以米为基底的料理食材料理，可能是米松饼、饭团，然后那个米浆、南瓜粥啦，南瓜浓汤是用米，不是我们都没有用面粉哦，通通用米做基底。那开发出来的几道餐点都非常的有特色，米冰淇淋，那家长都很开心，因为特别是在米饭团这件事情上，其实这米饭团真的超级简单，大家就是捏一捏而已。可是当你在捏的过程当中，你加入一些创意进去之后，小那一天的回馈我真的超感动。很多家长跟我讲说，我们从来没有看过小朋友吃那么多饭，可是那一次他们只要捏多少就吃多少。哦，假我告诉你，本来要假个打就花艺啊，喝假啊，赶紧挡住。然后就整个说，你把整件事情用不同的方式去，不会再把它变成是一个很吃力的这个工，把它当成是一个辛苦的差事，而是在玩乐的过程当中，是让他们去了解，哎，其实这是很有趣的事情。然后再次跟他们强调，在这个亲子在动手操作的过程当中，其实真的一点都不困难。
我们只是太累，但是让小朋友参与的过程当中，无形之中亲子的关系重新建立起来。那太多的家长都说他们没有时间好好的去煮一顿饭，结果就是通常是买个简单的东西，就三餐就随便吃一吃就解决了，所以亲子在餐桌上的时间变得很少。所以我希望透过米食的这样子的一个重建亲子家人关系。所以明年度的活动，我们的主轴会是在好好吃饭这件事情上，一样是延续着我们这个主轴，就是水稻的部分，让好好吃饭这简单的四个字，但所要代表的其实就是我们去珍惜我们桌上的米食。然后那时候很多家长也跟我讲，事后啦，有些媒体采访，然后事后的那个媒体也跟我讲说，有些家长跟我们讲说，以前小朋友一个坏习惯，吃饭永远都要留一口，不爱打理假好料。而自从他们亲自体验过那一整场的活动之后，那就这件事情就再也不会发生。他们知道那个过程是很有趣，而且是相对是辛苦，他们开始会去珍惜这个过程，他们珍惜是很有意识的自动自发的去完成这件事情，而不再只是老师说或者是爸爸妈妈说。所以这件事情所带出来的背后的意识其实是非常的深远。所以也因为这样子的一个影响，所以让我在今年的活动，今年的质感浓缩文化节，我把今年出的那一套的这个操作的概念，把它延伸到这一场活动里面，让大家再重新去体会一次。好，所以有很多的事情农业真的可以做，它除了不是有办法赚很多钱的之外，它可以做很多事情。更不用讲是人跟人之间的互动的关系的建立。所以活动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你们可以扫这个 QR code， 可以找那个，或者是在脸书上搜寻质感浓缩文化节，我们里面有公布今年很多的活动的内容，真的很值得来看，来参加。那我今天的简短的分享就到这边，不晓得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讲的东西其实有一点不太容易了解，但是我其实也是边做边学，边做边学，就跟着大家一起成长。